国产猫粮哪家强？横向选粮不迷茫。这次盘点几款粉丝私信评论提过的粮，共同点是对肠胃比较友好，营养均衡，不一定贵，但是很对。一、猫有爱。这款粮的特点你就记520，5种肉类原料，2种冻干添加，零谷零豆配方。它采用了一个生物酶解工艺，原料的蛋白质经过酶解后，营养会更易吸收，也会减少软便拉稀的情况。基础数值这块，粗蛋白43.24%，动物原料占比优秀90%，添加的冻干有2种，鸡胸肉冻干和三文鱼冻干生骨肉，还有一部分鸡冻干粉是喷涂在猫粮表面的，猫吃下来是可信不错。2. 库奇斯，他们家特有的淀粉酶是猫咪长肉不虚胖的关键。众所周知，猫对淀粉的消化利用率很低，淀粉酶就能解决这个问题，还添加了专利益生菌和益生元，对玻璃胃就很友好。这款的鲜肉含量也很优秀，40%的鲜鸡肉加10%的鲜鸭肉，无谷低敏配方。基础数值的话，粗蛋白40%，动物性蛋白占95%，冻干比较丰富，鸡肉加蛋黄加三文鱼，表面另裹一层三文鱼冻碎，猫真的很爱。3. 一直喜欢，这款是一个单机配方的粮，他们家是自有工厂的，采取了同样酶解技术的同时，还选择了鲜肉榨取工艺，这是营养保留加更易吸收的强粮库。另外还添加了300亿活系益生菌，这就是一个全方位呵护猫咪肠胃的动作。数值上，粗蛋白含量44.71%，鲜肉占比很高60%，整体单一动物蛋白占90%。多提一嘴，他们家的细节很加好感，冻干颗粒和猫粮颗粒差不多，不给猫挑挑拣拣的机会。这个封口个人比较喜欢，密封性很好，而且贼方便，整体性价比很高。4. 比宠，这款的配方稍微特别一点，是煮兔肉配方，另外搭配鸡肉和鸭肉。兔肉是一直在猫咪天然食谱里的，蛋白质高，胆固醇低，很适合家养宠物，增肌不增肥。它的工艺是低温烘焙加酶解。低温烘焙的好处是营养流失最小化，原料肉量最大化，零肉粉、零谷物、零豆类。实测粗蛋白有48.18%，关键性价比是真高。想试一下烘焙粮的，推荐冲一波。